早上好，我是三儿啊。这一觉可睡得可美，太舒服了，连梦都没有做，一下就干到了9点啊。这个有很多老铁一直都关心呢，说三儿你这个在车上睡觉是怎么睡的？还有些粉丝说三儿你这根本就不是在车上睡觉啊，你就是拿它来拍个视频呢。天热的时候我不在车上睡觉啊，为什么？天热的时候在车上睡觉会很闷的，你知道吧？所以天气慢慢凉了以后，在车上睡觉是非常爽的。我身高1.80米，体重180斤，你看我这个车的空间还有这么大。好嘞，咱们起床了。起床起床。好了，兄弟们啊，我睡觉就是这么睡的啊。你看，因为车厢那里的这个距离大概就是1.3米。啊，宽度啊，你看我脚是放在那个里面，所以我那个座位那个靠背啊，我没有把它放下来啊，因为我东西太多了，我这些东西还没有往下挪，所以我这1.3米的距离睡觉是一点问题都没有。但是它有一点啊，就是说你在两广地带天气比较热的时候啊，睡觉有点太闷了啊，所以说天凉的时候睡觉的就非常的舒服啊。咱们准备要开始出发了，不过我们今天得要先去找个地方，把这车给它冲一下子啊，全是泥啊，比较脏。还有就是那个，帐篷的那个地垫也全是脏的，正好洗车的时候就把它给冲下来就好了。收拾完了，出发了。出发，咱要稍等一下，一会儿把这垃圾拎出去，找个地方咱俩给撇了啊。因为咱们这个户外自驾游啊，不管是去哪儿，无论是荒山野岭还是哪儿的，这个垃圾要自己要拿走，自己的东西要自己来去清理啊。好，不给别人添麻烦。没错。吃完了，行，那你路上小心啊。好，哎。今天跑了一天呢，有点累了，所以咱们今天晚上得要好好的要休息一下，把所有的充电宝要充电，还要洗衣服，洗脸、洗头、冲凉。好，咱们这个视频就到这儿了，我们下个视频再见。